五楼有电影院，有这个日本的水产厅啊。这个时候，这估计要倒大霉。呷哺呷哺，日本水产简直了，这关键词就差跟核废水放一起了。这边什么烤肉？哦，这个是廉价西餐萨莉莉。川市井，川市井烤肉，我不知道是个啥，名气不旺。这边有个茶话，很立新。现在才下午4点多，还没到3点，所以人也不是特别旺。我总觉得为什么我找不到那个饭馆呢？这个也是一个。叫啥啊？这个富商阿姨听说挺有名的，闹了好多丑闻。这个莫酸奶奶好像也挺有名的，是个网红。